知道聋哑人是怎么谈恋爱的吗？这是一部全程几乎没有台词的爱情电影，然而观众却被感动得泪如雨下。它就是2009年彭于晏、陈意涵主演的纯爱电影。听说台北的夏天总是充斥着蝉鸣和闷热，繁华的街道上，男孩天阔正骑着电动车穿梭在马路之间，他要帮开饭店的父母去各处送便当。按照地址，他找到了一家游泳馆。进去之后，他才发现，原来这是一家听障人士游泳馆，里面都是为了参加比赛而刻苦训练的听障运动员。这时，天阔突然注意到一个女孩，只见女孩正声情并茂，用手语和运动员姐姐比划着什么。天阔一下就被女孩灿烂大笑的模样深深吸引。尽管不是聋哑人，但天阔学过一些手语，他本想上前跟女孩交流一下，谁知女孩似乎在赶时间，拿上包包便急匆匆跑开了。通过女孩的姐姐，天阔才知道女孩名叫泱泱，是要急着去打工。看着泱泱可爱的奔跑姿势和阳光的笑容，天阔忍不住看呆在原地。他后悔没来得及要到泱泱的联系方式，谁知等到他送完便当出门的时候，却又一次看到了泱泱。由于被滑板少年撞倒，泱泱不小心狠狠摔倒在地，见泱泱手臂受了伤，天阔二话不说就放下便当，将泱泱的车子扶起来停到一边后，又赶忙带着他去了医院。一路上天阔骑得飞快，泱泱的手都不知该放哪里。到达医院楼下之后，天阔用手语表示自己一会还有便当要送，就不能陪他上去了。匆忙之中，天阔鼓起勇气要到了泱泱的社交账号。由于第一次见面时都是用手语说话，两人都误以为对方是聋哑人。就这样，一段充满误会的奇妙缘分开始了。由于送泱泱去医院耽误了时间，因此客人们的便当都被退回来了。回到店里，天阔被妈妈骂了一顿，可他的心里却十分甜蜜。回想着泱泱笑起来的甜美模样，天阔忍不住傻笑起来。第二天，天阔在卖便当时，特意来到了游泳馆附近。他想再次见到泱泱，眼见便当只剩下一盒了，担心泱泱还没吃饭，于是天阔特意为他单独留了一份，并跟排队的客人们反复说了抱歉。没过一会，打工回来的泱泱果然出现了。看见天阔之后，他连忙上前打招呼，在问了天阔的名字之后，他又用手语跟他道谢，谢谢他昨天送自己去医院。随即他又问起天阔家的便当，天阔一脸自豪，用夸张的手势比划说自己家的便当打遍天下无敌手。泱泱被他滑稽的模样逗笑了，天阔连忙拿出手机拍下了这一幕。两人来到路边的长椅上，拿起便当之后，泱泱便开始狼吞虎咽起来。看着泱泱吃得津津有味的样子，天阔笑得很是满足。然而等泱泱吃完后拿出钱包，却发现里面空空如也。天阔连忙表示这顿就算是请他吃的，可泱泱却坚决不同意。天阔只好表示不然让泱泱陪他看一场电影做底场好了。可泱泱的笔记本上密密麻麻全是打工时间安排表，他根本抽不出2小时的时间去看电影。简单解释2句之后，泱泱便又一次气匆匆转身离开了。回到家后，天阔一遍遍看着泱泱的社交账号发呆，自己一连发的好几条信息和邮件，一直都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而正当他喃喃自语、胡思乱想之时，泱泱终于回消息了。他说明天自己要去另一家游泳馆看姐姐游泳，并问天阔要不要来。天阔当即便欣喜若狂答应了。第二天，天阔准时到达游泳馆，姐姐在水里训练的时候，两人便坐在岸上聊天。虽然打着手语，但他们却聊得十分开心。通过这次聊天，天阔这才了解了泱泱的家庭。原来泱泱的母亲很早就去世了，而作为传教士的父亲又常年在非洲工作，因此泱泱一直和姐姐相依为命。由于姐姐要专心为参加残障奥运会做准备，因此养家的重任便落在了泱泱一个人身上，所以她才会每天打好几份工，让自己忙得像一只陀螺。听到这里，天阔忍不住对泱泱又敬佩又心疼，而他对泱泱的喜欢又不知不觉多了几分。之后的日子，天阔每天中午都会为泱泱准备专门的爱心便当，泱泱用笔把每一份便当全都画了下来，又在一旁标上了价格，打算发工资之后一并还给天阔。为了能和泱泱多待一会，天阔忍不住来到他打工的广场看他。这天泱泱需要扮演一个只有头皮才能动的人偶，不论天阔做什么，他都不能做出回应。于是天阔只好在一旁等待，一直等到傍晚时分，泱泱终于下班了。他小心翼翼捡起地上的硬币，这是他辛苦一天赚来的报酬。有了钱之后，泱泱决定邀请天阔吃饭。两人来到一家小饭馆，点了许多小菜。吃完饭后，泱泱道出今天赚来的所有硬币，随后低头一个一个数钱准备付账。然而看到一旁焦急等待入座的客人以及老板一脸尴尬的脸色，不想耽误老板做生意的天阔忍不住直接掏出整钞付了账。谁知这个举动让泱泱很是生气，他觉得天阔是瞧不起他赚的钱，觉得他数硬币的样子很逗人。天阔还没想好怎么解释，泱泱却骑上电动车独自离开了。然而更大的打击还在等着泱泱。回到家后，泱泱这才得知姐姐出事了。由于楼上失火，身为聋哑人的姐姐听不到邻居的呼唤，等到被消防员救出来时，姐姐已经因为吸入了浓烟晕了过去。泱泱吓得一口气直奔医院。尽管姐姐已经脱离危险了，
然而这还是让他感到无比内疚和后怕。杨洋觉得都怪自己出去约会，是自己没有照顾好姐姐，如果他及时回家，姐姐就不会受伤了。之后的日子，杨洋下定决心不再和天阔见面了，这让天阔很受打击。他觉得杨洋再也不会理自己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天阔每天都魂不守舍、闷闷不乐。他情不自禁来到杨洋工作过的地方，又自言自语在社交账号上给他发很多信息。察觉到儿子的低落情绪，爸爸忍不住关心地打听起来。然而当得知儿子喜欢上了一个厅长人时，爸爸顿时惊讶地张大了嘴巴。为了求得杨洋的原谅，天阔想尽了各种办法。他在社交账号上一遍遍跟杨洋道歉，又精心为他准备了一个礼物。可当他冒雨来到了杨洋家里，杨洋却故意躲着不见他，天阔只好把礼物放在了门口的凳子上。第二天晚上，天阔又一次来到杨洋家楼下，他将自己打扮成树的模样，本以为杨洋看到后会开心，谁知杨洋却红着眼狠心拒绝了他，还故意说了狠话。然而当杨洋走进屋里之后，却又忍不住落下泪来。这天晚上，杨洋的姐姐很晚才回来，而且还喝得醉醺醺的。原来由于身体受伤，教练告诉他可能会失去这次的参赛资格。这对于一直将夺冠当作梦想和唯一目标的姐姐来说，无疑是一个巨大的打击。杨洋又生气又担心，因为医生叮嘱过姐姐伤还没好不能喝酒，会影响训练。他忍不住激动地用手语质问姐姐，难道她忘了自己的梦想了吗？谁知姐姐却反问他，你只在意我的梦想，那你的梦想呢？你每天只为我活不烦吗？姐姐难过于自己辜负了妹妹一直以来的辛苦付出，不能为妹妹赢得比赛赢得奖金，她只是希望妹妹可以活得轻松一点，可以拥有属于自己的生活。可杨洋却内疚于自己没有照顾好姐姐，才会让姐姐受伤，错过了追求梦想的机会。就这样，互相心疼又互相为对方考虑的姐妹俩，吵着吵着就都忍不住泪如雨下。到最后，姐妹俩忍不住哭着抱在一起。她们因为爱产生分歧，却也因为爱重归于好。第二天，两人一起出门散心。姐姐告诉泱泱，她觉得天阔是个好人，或许可以试着和他交往一下。然而泱泱却拒绝了姐姐的提议。原来泱泱一直误以为天阔也是聋哑人，他连姐姐都照顾不好，又怎么能再照顾另一个聋哑人呢？明白了妹妹的顾虑后，姐姐当即表示自己完全有独立生活的能力，她希望妹妹能够勇敢去追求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听到这里，泱泱忍不住眼眶含泪，低下了头。几天后，天阔突然收到了一个信封，里面是泱泱之前吃过的便当图案，以及吃便当欠下的所有钱。天阔以为泱泱是要和他彻底划清界限，急得他连忙起身去追。然而走到半路，他却又垂头丧气回来了，因为他觉得父母根本不会接受一个聋哑女孩，或许他也是时候放弃了。谁知爸爸妈妈的反应却出乎他的意料，他们竟然说要去报手语班。你也知道嘛，妈妈就是很爱讲话，你知道吗？偶尔有一天让自己的嘴巴休息一下，这样子也是很好的嘛你说对不对？对，这样我耳根也比较清净一点了。见爸妈同意了，天阔忍不住欣喜若狂。等他找到泱泱时，发现泱泱正学着姐姐的样子在水里练习憋气，不敢打扰的天阔只好先坐在泱泱身后等待。不敢告白的他只好学着幻想中泱泱的语气，开始自言自语的练习。泱泱，我想请你到我们家吃饭，好不好？为什么？我想把你介绍给我爸爸妈妈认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喜欢你。可是我听不到，他们不会接受我，他们会看见的。听到这些话，泱泱顿时愣在了原地。原来天阔不是聋哑人。见泱泱突然转身准备偷情的天阔连忙一头跳进了水里，泱泱眼里却顿时落下了大颗的泪珠。从水里出来后，天阔鼓起勇气重新走到泱泱身边。
为了迎接泱泱，天阔的爸妈打扮得异常隆重。为了和泱泱交流，他们还专门准备了一个笔记本，上面全是想要对泱泱说的话。等翻到最后一页，他们问泱泱愿不愿意嫁给自己的儿子。天阔看到之后吓得大惊失色，连忙一把抢过了本子。泱泱甚至还没答应做他女朋友呢，问出这样的问题实在不妥。谁知这时泱泱却突然开口了：“我愿意。”泱泱的开口说话，让一家人顿时震惊不已。你不是听不见吗？听得见啊。你都没有说，你又没有问我。原来从一开始就是一场误会，误会解开之后，一家人忍不住欣喜若狂。天阔以为泱泱是因为知道他不是聋哑人，所以才答应来他家做客的。然而泱泱却突然一脸认真靠近他耳边说：“我喜欢你。”听到这里，天阔爸妈顿时一脸欣慰，他们好奇两人之前都不说话，那他们是怎么谈恋爱的？泱泱笑了一下回答说：“我们不是用谈的，我们是用比。”听说是由郑芬芬执导，彭于晏、陈意涵、陈妍希主演的爱情电影，上映于2009年，讲述了一段无比温情的爱情故事。天阔，一个单纯善良可爱的阳光大男孩，他的爱是那样的单纯炽热，还充满了傻气、笨拙和莽撞，就像每一个青春期的少年，小心翼翼又不知所措。但正是这样不加修饰的傻气和真诚，才更加显得那样打动人心。影片除了讲述天阔和泱泱之间青涩美好的爱情之外，其中的亲情片段也十分触动人心，尤其是泱泱与姐姐之间的情感。为了让姐姐放心地追求梦想，泱泱肩负起了照顾姐姐日常起居以及赚取生活费用的重大责任。她每天拼命打工赚钱，再苦再累也总是微笑面对，从来不让姐姐担心。她将所有的时间都花在了姐姐身上，没有恋爱也没有自我。然而在姐姐眼里，泱泱的付出让她感到无比心疼和内疚。她不想妹妹牺牲自己的幸福成全她，她希望妹妹可以有自己的人生和幸福。同样，天阔的爸爸妈妈即便起初对于听障人士有一定的担忧和偏见，然而出于对儿子绝对的爱与尊重，他们最终还是选择接纳了泱泱。或许真正的亲情就是这样，不是以爱之名的束缚和捆绑，也不是一味的牺牲和自我感动，而应该是相互体谅、相互理解、相互成全。尽管全片大部分都是无声的手语，但通过主人公眼神和肢体传达出的情感，却比言语能够表达出的还要深刻和细腻，还要让人感到动容。也许我们的世界实在太过嘈杂了，人与人之间的情感也太过于依赖声音了。当我们在一遍遍纠结有没有听到那句坚定的我爱你时，却忘记了真正的爱从来不是用嘴巴去说的，而应该是用心去感受的。